好，我们教各位如何调整环绕音效。打开想唱就唱，到后台。好，左上角离开，在后台，然后点击 EQ 等化器，就是均衡器，到环绕声的功能。你们听哦，喂，hello hello， 这样环绕声10足啊。好，不过不会那么大了，要下来一点，大概在这个位置。好，我回想唱就唱，它会重新播放。红尘相思泪，今生无缘，夜夜梦中的徘徊，爱你的心肝永远袂后悔。今生只为你背负爱的远距离，只盼你温柔的拭去我的泪。好，就是这样的范例，提供给各位参考。